的道路高过人的路，神的意念高过人的意念，他的心里有蓝图。各位观众朋友、兄弟姐妹，大家平安，大家好，真欢喜你半时间来收看空中主日的节目，由我罗俊义牧师为大家来服务。今仔日要甲咱所讲的圣经节是伫《使徒行传》第十章的第一节到三十三节。这段的圣经节内底记一个真要紧的代志，就是彼得得到异象去找一个外邦人，就是罗马的军官，名叫做哥尼流。哦，这是真趣味的故事。我会记伫一两礼拜前，我有甲大家讲过一项，就是《使徒行传》这本册对第一章到十二章，重点拢放伫彼得甲其他使徒的身躯顶。十三章以后，伊将镜头搭刷怪伫保罗的身上。伊拢在介绍保罗，就对十三章介绍到二十八章这个范围的内面。安尼，咱会当通知《使徒行传》，你若是要打分，大概主要就是这两个段落，吼，第一章到十二章，然后十三章到二十八章，拄啊两段落。啊，当然会当阁分作一细节来甲伊看。啊，咱会当看出伫头前第九章小可介绍到保罗的转变，哦，伊对。对碧海教会到伫起座教会，这是伫第九章开始的介绍。第九章介绍了就停了，镜头阁刷倒转来伫彼得的身躯顶，吼。啊，因为伊在先介绍保罗这部分，才有法度对十三章开始讲到保罗受差遣，甲巴拿巴出去传福音的事件。啊，巴拿巴是来帮助保罗。甲耶路撒冷的教会有一个联系，因为耶路撒冷的教会，大家人真讨厌保罗，但是保罗伊真实在来承认一项，伊所做的唔对，这是我前礼拜有讲过，就讲又坦白承认，伊过去所做迄个代志是唔对，因为伊参与伫犹太当局最悬的当局迫害教会的工作。啊，然后伊今仔日是用什么？用赎罪心，所以伊在讲，我若无传有灾厄，用这个态度来得重新起做福音的事工。我前礼拜毛讲过，《使徒行传》未像一本福音书内底，copy 的一本册哦，伊安尼改浓缩，啊，然后改整理，啊，来放伫《使徒行传》。你也看伫彼得的身躯顶，咱前礼拜讲过，伫路大。和一个人名叫做伊利亚，身躯袂振动的得到医治，伊会当起来行路。哦，这无简单啊！这就是伫今仔日医学遐尼在发达，咱嘛无拄拄看会到有法度和一个瘫痪的人佮爬起来行路啊！但是彼得通过一句话，耶稣基督医好你，伊利亚起来行，啊，伊真正起来。啊，咱佮看伫约翰啊。发生的代志就是大彼得已经死去啊！这个负责人死，这个负责人真够真济人，真够帮助人过身。彼得去到伫约帕，底下将大彼得、大彼得对死的中间，佮伊医好开。啊，这种的故事的背景，咱拢对福音书看会到。我前礼拜毛介绍过。哦，咱咧看耶稣和该老的查某囝对死的中间佫活起来，耶稣嘛伫，和一个妇人人酒馆妇人人伊的独生囝得到医治活起来，哦，本来要扛起扛起埋葬的妇人人佫活起来。咱伫圣经的内面真出名，拿撒勒的故事对死人的中间埋葬伫坟墓的内面佫活起来。啊！你啊看彼得有这个能力，啊，这拄拄是早期的教会上出名的一个所在，就是什么？就是早期的教会在乎信徒，大家人知信靠耶稣，你生命拄到的苦难，
拢会得到耶稣的帮助。耶稣的名赢过生命的苦难。耶稣若有法度对死过活，咱就有法度甲耶稣三同过活。这拄拄是四道行传一个真要紧提供，予咱通知早期的教会一个真要紧的背景。当咱在读四道行传，咱今仔日所读的，其实有一个真要紧的背景在讲什么？讲犹太人甲外邦人这个中间，做一个基督徒，伊那是外邦人的基督徒，甲犹太人的基督徒，这个中间要安怎去接触着？这是早期的教会一个真严肃的问题。哦，这种的严肃的问题，其实到今仔日继续存在。我伫教会内面常听到这种的问题：牧师有信耶稣的，甲无信耶稣的，敢会使结婚成做夫妻？咱无想讲今仔日宗教遐尼的自由，大家人思想遐尼的开明，还是讲遐尼的现代化的时，这个问题应该无。其实这个问题继续存在。你若对两个族群搭缩小来看，讲两个无共信仰的团体，其实是共款有这个问题存在。咱在看见到《四道行传》十五章，有真侪是教会历史上一个真要紧的资料，就是头一遍四道会议伫耶路撒冷召开。迄边的四道会议召开，《四道行传》十五章在讨论一个问题。外邦人的信徒，外邦人信耶稣，会使阿未？当然是会使啊。毋过，伫耶路撒冷的教会信徒有意见。伊讲外邦人若是要信耶稣，会使。毋过有一个条件，迄真趣味啊。条件就是爱成什么？爱遵守犹太人传统的礼，去行割礼。吼，先行割礼。才会使加入伫即个信仰团体。为着即件代志，保罗对外邦的中间走动来耶路撒冷，甲因伫啊三甲开会，彼得伫啊替保罗讲真有力的话。因为保罗伫彼得伫啊讲话，有帮助到迄个议会做最后的一个决定，就是讲因毋免行家咧，会使加入伫即个信仰团体内面。但是，因爱遵守两项真要紧的代志，头一项就是食物的问题，爱真注意，唔好食迄个拜过偶像的物件。第二项就是啥物？因袂使伫男女中间迄个性的行为无节制，就是讲唔好伫奸淫的代志败坏教会信仰团体的名声。咱若阁认真解读，注意来看。到伫加勒太书的时阵，其实保罗有搁再讲到第三项，第啥物？第是耶路撒冷的教会，即个使徒毋忘保罗将福音带到伫外邦的时阵，嘛呼吁外邦的教会三甲来关心伫耶路撒冷有真侪送香的基督徒的需要。所以通讲是耶路撒冷的教会，即个使徒议会做迄个决定，影响伫后来。保罗引起外邦传福音的工作，这个影响到伫今仔日的时代，咱就当通知这个海外宣教的运动，其实保罗带出来一个模样，是影响到伫后代教会历史的发展。咱伫看今仔日所读的圣经，这个第十章的第一节到三十三节，咱阁继续去读到一个。真趣味的资料，就是天使搁再出现，这是路加这个度假真爱用的资料。天使搁再出来，天使出来见一个人，这个人是罗马军官，名叫做哥尼流。这个哥尼流呢，在四道行传的介绍是什么？讲伊是一个真敬虔的人，非常敬虔哦，真趣味。伊甲伊的家庭呢，拢信上帝。搁较特别的一项。伊定出钱帮助犹太人的艰苦人，出钱帮助犹太人的艰苦人。罗马的军官会出钱帮助犹太人的艰苦人，这已经无简单了吼。
一个统治者，这是罗马，罗马是当时巴勒斯坦的统治者，巴勒斯坦是伊的殖民区，伊的帮战遐的人，这无简单的代志。啊，第二项是什么？第二项就是伊是一个敬虔，吼、哦，敬虔信上帝的人，伊甲伊的家伙拢真敬虔，吼、哦，这个嘛真特别，吼、哦，所以有统治者。对犹太人去认捌创造耶和华上帝，其实咱在看到哥尼流的故事，嘛去真紧地去想到《路加》第七章在介绍一个罗马军官的故事。这个罗马军官在《路加》第七章在描写是讲，伊的厝内有一个萝卜，伊所听的萝卜破病真伤重，所以伊有一日听到讲耶稣来。伊就拜托人去找耶稣，啊，拜托什么人？犹太人的长老去找耶稣，甲耶稣讲麻烦耶稣来伊的厝医治伊的萝卜。啊，你知这长老走去找耶稣时，甲耶稣讲什么？伊甲耶稣讲，你一定一定得爱来医治这个罗马军官的萝卜，是安怎呢？因在介绍耶稣熟悉这罗马军官是讲什么？讲这罗马军官吼，真疼阮犹太人，唔但是疼阮犹太人，佮起会堂，予阮犹太人用。罗马军官会起会堂，予犹太人用，这已经真无简单哦，非常无简单。哥尼流会出钱，真济送香的犹太人。这是一个统治者，伸手在帮助被统治的人、艰苦的人。哦，安尼，这个统治者甲一般的统治者是真无共款。一般的统治者是干呐，会晓剥削受统治的人，但是这个哥尼流唔是安尼。啊，是安怎唔是安尼？因为伊有信用。圣经在介绍《使徒行传》这个作者罗加，伊在介绍哥尼流是讲什么？伊是一个敬虔、热心、疼上帝的人。啊，这就是咱知咱的圣经内底雅各书第一章二十七节就写这个话。伊讲什么叫做真正敬虔的人？伊讲敬虔的人，就是会要关心孤儿寡妇，啊，佮会保存家己的生活，无受这个社会腐败的影响。哦、你注意来看《雅各书》第一章二七节是安尼讲，吼、哦，真正敬虔伫上帝面前敬虔的人是甚物？第四，会晓疼孤儿寡妇。早期的社会，孤儿寡妇这拢属于真弱小的族群，真软弱弱势的族群，伫社会人的疏忽的。在社会甚至人的欺负的，但是伊讲真正敬虔，吼、哦，在上帝面前哦，在上帝面前，换一句话讲，这是用上帝标准来得看，一个人若是真正敬虔、疼上帝，第是会要伸手帮咱这弱势族群，啊，然后阁是甚物？阁是无予这个社会腐败生活给影响的人，啊，这才是真正敬虔。你要看哥尼流就是安尼啦，哦，伊是一个敬虔的人，因为伊伸手帮咱送香的犹太人，这是咱今仔日在读的圣经内底，伊讲天使去甲这个罗马军官哥尼流讲，讲叫伊来派什么，派伊的萝卜去找谁，找彼得，吼、哦，去找彼得，啊，哥尼流无。第二句话，伊随时得安怎？伊随时得派伊个罗伯三个人要去找彼得，安怎趣味拄伫遮？同时阵，上帝用天使去得甲哥尼流讲话，同时阵圣神开始出异象，上帝出异象，予保罗、予彼得看见。啊，这个异象是啥物？讲突然间有一日，讲。突然间，伊看见天顶有一块大地布落来，啊，这块大地布有四块角，啊，这四块角内面拢包咧，啊，捡来的时阵，迄个布内底有底物件，啊，这物件
出现伫彼得嘅面前，啊，然后声音出现啊。即、這个异象有声音，甲彼得讲什么？讲彼得起起来食。彼得看见遐物件就讲啥？哦，迄我袂使食，因为遮个物件拢是啥物？拢是垃圾的。咱若在读利未记旧约的利未记十一章，会去读到摩西的律法内底有规定，什么物件叫做会使食、袂使食？譬如讲，咱真爱食的猪肉。利未记十一章讲，猪是无清气的动物，袂使食。我袂使食，就无烤肉通食，干来当烤羊肉、烤牛肉，就袂当烤猪排。哦，啊，烟钱就搁较唔免讲啊咯，哦。啊！你若当看讲，犹太人无食猪肉，因为摩西律法讲猪是垃圾。我有时阵拢听听会友在问：啊，花会使食无？啊，猪花真好食呢！哦，猪花汤，哎、欸，毋是干猪花哦。我细汉的时，老母若杀鸡，佫有鸡花哦，杀鸭有鸭花哦。啊，但要安怎样？讲花袂使食。其实咱若倒当安尼在想，若敢食猪肉，啊你无食猪血，啊毋是共款哦。你若根据摩西律法利未记十一章所写，迄拢总袂使食。但是这物件袂使食，其实甲啥物有关系？甲因出埃及入旷野的经验是有关系。因伫旷野内底，因真有可能伫因所住的所在，捌去经验着食啥物物件。因为因伫遐真少有物件通食，所以天顶干嘛啦？啊，因有时阵走去食啥物物件，地沟带来传染病。因将遮个食了带病的经验来做记录，然后因认为即种就是上帝在教示因，迄是无清气的物件，毋通食。啊，安尼咱会当通知食物甲啥物有关系，甲文化有关系。好，甲文化有关系。但是上帝创造的物，咱在伫创世纪第一章创造了后，拢上帝有一句话是讲什么？讲上帝看伊是好，所以每一项物件本身是好，但是对人无一定是好。哦，对咱人本身无一定是好，但是上帝创造的物件，伊放伫什么所在，迄个物件是好。唔过人在客来加工了后，无拄拄是好。哦，譬如讲，咱知影放射线即落物件啦，啊是讲咱客来即自然的物件，你在客来做炸药，到底是好歹，咱来看你是安怎家使用。所以万物上帝创造拢有伊好，啊，但是人若经过手劳家加工过，迄个是毋是好，迄个是毋是歹？这就甲人的经验有密切关系。安尼，咱来看以色列人的经验，有一寡物件对因的经验上来看是无好，啊，无好，因就将迄个来交代后代子孙，讲迄种的物件叫做无清气，无清气的物唔好食。彼得看见这条囡仔内底包的物件，伊就随时。迄、那个伫异象的中间出现的声音，伊随时来应答讲什么？讲迄个物件无清气，我绝对袂食伊。就是伫真枵的时阵，我嘛袂去食即落无清气的物件。当彼得安尼讲了，迄、那个声音拢会甲彼得讲什么？讲上帝创造的物，上帝若认为清气的，人毋通甲看作无清气。哦，这个真要紧哈！咱知影圣经拢教是咱去认捌一项，咱是伫学上帝，唔是学人。人唔是标准，咱得倒转来伫上帝范畴倒转来看代志。所以耶稣伫山顶的教是，咱来去伫探马可第六章三十六节，伊会讲到一句话真要紧。伊讲恁得有慈悲，亲像上帝慈悲。唔是亲像人，人不一定是自卑的，人的自卑常常是有条件、有限制，所以咧讲，咱得有自卑的心，亲像上帝。啊，但保罗
写批给菲律宾的教会，也说一句很要紧的话，在第二章第五节，菲律宾书，他说什么？他说，你们要用基督的心做心，用基督耶稣的心做心。换一句话说，是要学习耶稣基督的态度。啊，耶稣基督的态度是什么？就屈膝，真做一个谦卑的人，这个是耶稣基督。安尼，咱有这种的理解来得看讲，路加这个度假在写彼得这个事件的时阵，伊讲到什么？伊讲上帝看最清气，人唔通看最垃圾，所以是用上帝标准来得看这个代志。咱每一个人拢有社会生活的经验，咱的经验内底会传承真多。古老传统的习俗到伫咱的中间，咱伫继承遮个文化传统习俗的时，其实嘛无形中伫继承啥物，迄个价值观念的看法到伫咱的中间。譬如讲，咱早期的社会对女性的生命的价值的看是低真低哦，低真低。啊，你啊看圣经的时代嘛是安尼，其实东方的社会。当今的社会，和女性的地位是非常低。啊，咱在承受这种的文化，咱就承受这种的观念。近代这个观念就有真大的改变。这种的改变讲什么？咱来看，即马定定在流行的一个名词叫做两性平权。哦，我的查某囝在专门在研究两性平权。我在讲《路德记》这本圣经经典的信息的时候，我拢在爱当问呢，讲。这若对女性来看，生做安怎？啊，古早哪有在看这？古早哪有在想这？无啊，因为啥呐？咱在承受这种的传统文化，本身就承受着这种的价值观念，到伫咱这个时代，彼得避免未出这种的传统价值观念的影响，就是信耶稣了后，这种的传统文化的价值观念嘛，是伫咱的生命内面占一个真要紧的一部分。所以当上帝将这个物件揭乎伊看的时阵，伊头一个反应地讲什么？讲迄叫做垃圾的米，我绝对无食。啊，当这个声音以上出现的声音，甲伊讲，上帝看作清气的。人唔好看作垃圾。其实这个经验了后的时阵，上重要代志都发生伫这个所在，就是哥尼流派来的人都到伊的厝。伊的经医生看了，这三个人都来访问到位。因为这个访问到位，这个人甲因来找彼得的目的，讲给伊听。彼得这伫遐晓悟起来，讲原来上帝是要教伊去认捌一项，所以邀请这三个人入伊的厝内，去伫遐待一暝，然后隔日彼得甲这三个人去到伫哥尼流的所在，伫遐来甲伊讲起耶稣个话的信息。李威兄弟姊妹，犹太人真正的问题伫倒位？伊是将这个物件清气无清气，搭夹入去伫倒位？夹入去伫种族的内面做个甲伊看。因看遐个外国人、外邦人，拢是啥物？拢是无清气的人。干那以色列民族叫做圣洁的百姓，所以因是将物件搭南极来藏伫倒位？藏伫人甲人中间的关系，才会产生。外邦人的厝，伊未入去，所以彼得去见到哥尼流的时阵，底下在讲的时，就是安尼甲哥尼流讲：，那照阮犹太人的规矩，我未使来你的厝，但是这个异象就帮助我来到伫你的所在，互我通知你嘛是上帝所欢喜的囝儿。这差不多是彼得在甲哥尼流对话一个真要紧的内涵。然后伊就开始来讲什么，讲关系耶稣个外信息，互哥尼流知影。啊，咱就会当发现一项，这个异象其实是在帮助彼得去突破甲外邦人中间这个隔离的关系。咱若在读以弗所书，读到保罗。伊写予以弗所教会，伊在讲什么？讲耶稣基督。
耶稣基督一个真要紧的所在，就是将人甲外邦人，这个犹太人甲外邦人中间迄个隔离的围墙，甲伊打破。大家人倒转来到伫上帝面前，伫上帝救恩的内面，无有迄个外国人甲犹太人中间的隔离，因为咱拢已经结连伫倒位，伫耶稣基督的内面。列位兄弟姊妹，这是一个非常非常要紧，所以彼得落尾有法度甲这个外邦的三甲做伙，会当接纳外邦人，甚至伫耶路撒冷的会议，咱知影迄个《使徒行传》十五章，正做一个真要紧的历史记录的一章。彼得伫遐大声讲话，外邦人的见证，其实甲这个经验真有密切的关系啊。好，安尼咱在读这个《使徒行传》第十章这个记录的时阵，咱就会当通知影，这章其实已经为着十五章的使徒会议，伫遐替保罗讲话，甲这个经验是分袂开。刘英兄弟姊妹，要理解异象，毋是用人的地位，异象若对上帝来，要理解上帝异象，需要上帝智慧甲帮助。我真欢喜，今仔日你会当半时间来收看一个空中的主持的节目。毋忘上帝异象出现伫你的家庭，你嘛会当听见上帝声，互你通明白上帝旨意。真感谢你收看这个节目，上帝平安，甲你三甲弟弟，再会。